接下来是五义至胜，苦难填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用数字来呈现五义加一个很，至胜的地方我们加一个很，苦我们没有，只有打难去满足，这个就是满，它这个就是一个煮过的哈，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再来一次，五义至胜，苦难填。好，接下来是愿会爱里交相换。那在这个地方愿啦、爱啦，然后整个又常常相遇啦，愿爱常常会相遇。那相遇之后呢，我们两个会一直在常常没有办法去离开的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用这样来呈现。愿是你的手掌在你的心的位置，你的心揪在一球，那又有爱，爱会恨常去相会，然后一直在连着相伴在一起的感觉，用这样子来呈现。接下来是酒池肉林夜未央。那在这地方，我们用两手的食指、拇指来呈现喝酒的动作，然后吃，夜未央，我们用这样来呈现。肉林两个字，我们用吃的动作来呈现啊。好，接下来是嗜欲无度成糜烂。那在这个地方，我们打贪跟欲望很多，然后成了你的随性，你任意的去做这件事情。接下来是人天一报应圣防。那在这里我们就照着人天一报，我们打夜守，要去注意的去防备，这个就是谨慎或者是注意都可以，就是用这样来呈现啊。好，接下来是病入身心成膏肓。那在这个地方我们打身心病很重了，难痊愈。那这个地方呢，痊愈两个字我们就是很难的去消除了，所以这个两个字打起来就是痊愈，难痊愈的意思。好，接下来是人生难得二当断。那在这个人生从下到上，也是从小到大的感觉。那难得二当断。那在这个地方，二两个字我们直接断是两个食指，应该的应啊，断的动作来呈现。好，免在沉沦再遭殃。那在这个免我们打不要再沉沦下来，然后再受苦。好，我们再来一次，免在沉沦再遭殃。